就我感觉很多人是存在一些厌世的倾向，出国这条路可能是最好的，也准备掏家底儿了。所以你家庭是工薪家庭，差不多。你觉不觉得现在出国留学没有什么含金量了？你在你班考多少名？当了3年倒数。Hello， 你好，我是一个自媒体博主，跟你闲聊会儿可以吗？可以。你是做什么？我是学生，去北京上学。对，去北京新东方双语学校上一个国际预科，明年出国上学。去哪里？英国。你为啥不在西安？我今年就走的是这个体系，从3月份就没有去学校了，就学的雅思这些。雅思已经考过了，现在考到多少分？6.5。6.5都去不了吗？而且在北京上预科的话，1年能省1半的钱。你是英国学校已经申到了？没有，就是今年以预科最后的成绩，没有 EAP 的考试。你是去读研究生还是本科？本科。18岁。除了国际课程，我们都必须要上一个预科，要么在国外，要么在国内。我的理解是，你是今年毕业，应届毕业生。然后现在你是要上一个预科。对。但正常不是拿雅思成绩申就可以吗？我现在如果去上本科，也需要在国外上一个预科。我记得是要参加什么 A level 啊这些。对，那个是他们很多都是国际高中的或者国际课程的。我是普高的体系。哦，你是体制内，提款是哪个学校？曼大、布里斯托，包括伯明翰这些吧。伦敦的学校了。伦敦的学校消费有点高，得省点。我到时候也得勤工俭学。我老婆是曼大毕业的，很厉害。她当时也是这样想的，她觉得曼彻斯特可能会比伦敦省，其实并没有，其实还不如去伦敦。所以我到时候也是需要就挑战一下自己，看自己能不能适应。那你比较倾向学哪个专业？我是读的是金融这个方向。你是国内高考已经考过了？是的，考过了。考多少？400多分，就很不理想的。3月份没去学校之后，就直接去裸考了。400多分在陕西，那就是2本线。差不多。你现在这个分数在国内能上什么学校？就在陕西上一个很普通的民办吧。北华、欧亚。对，而且可能还上不到什么好专业。所以出国这条路可能是最好的。目前是这样选择的。那你有计划过，比如说1年大概学费加生活费有多少钱？计划是控制在45以内，因为我计划是自己每年靠打工兼职赚到1万镑左右，9万人民币左右，也就是我们外籍留学生能挣到最多的。假期就全勤了。那暑假也不回来了，就打工。过年回来吧。所以您要出国的这个打算是您自己还是自己想的？其实一开始家里人也没有做好这个准备，也挺反对的。所以您的家里条件也还行？不怎么样，就也需要割一些肉吧，割很多肉。不会觉得负担很大吗？有一点点那样的。但你爸妈很支持你？我爸妈就是从小就很疼爱我，有的时候那个苦自己也会消化。我希望我是以后能挣回来一部分。你是在西安哪个高中？我是在渭南。同班的出国大概有多少？我们那个学校成绩比较好，10个西北政法。最高？对，就你们渭南是最好的。对，出国的比较少。对，部分艺术生他们可能是考虑像研究生或者大3、大4出去看看这样子的，办个转学。你觉不觉得现在出国留学没有什么含金量了？看你怎么想，就是按收入来说的话，我们这个方向确实以后就业的前景不怎么好，除非你是运气也比较好，大学没有说去偷懒就学到很多好东西。我想着是到时候就在香港或者就留在国外工作。继续在读研吗？英国读研，本科加研究生可能4年。对，4年。但是我想着说，如果我本科还学得不错的话，我就希望大3毕业能拿到工签的话，我想着先工作。我想知道你为什么出行坐商务舱？提前1个月抢，当时1000出头，票价是今天飙升到2000多。经济舱也就几百块钱。当时经济舱下来要700多钱，800块钱。那你没有想着给家里省点钱吗？因为我是想体验一下咱们国产大飞机。C919。对，当时是在网上刷到这个视频了。我想知道你家里对你的从小的教育是怎么样的？因为我高考也400多分，我是没有任何概念说我要不要出国留个学。你这个想法是怎么萌生的？我学习成绩不是很理想吧，但是我可能就看的比较多，包括国际政治啊。我爸我妈从小也就比较惯着我，给我他们能给的最好的。我也去过很多地方去旅游，也看了很多外面的东西，就突然高3就萌生这个想法，感觉不能就是一直待在自己的省。确实，你要说这个400多分出国留学可能是最好的一个路。是，也只能这样选择了。高考现在都考什么？我们这一年是新高考第1年改革，自由选择2个大方向，一个历史，一个物理方向，剩下的你自由搭配嘛。没有文理分科了？不分文理科了，擅长什么学什么。我选的是纯文政史地。你雅思考6.5，所以你的高考成绩英文占很大了。高考成绩其实一般，就90多分嘛。你90多分雅思能考得了？因为我很久没有去复习高考那个内容了，包括高考跟我雅思出分中间也隔了2个月左右。你觉得雅思的考试跟高考有什么区别？一个偏应试吧，一个是偏实用内容一点。高考是更容易分出人学习这门课的等级，但是雅思的话更看你自己的一些见识吧。如果没有接触过，你可能很难理解一个东西。高1、高2的英语很难，我是突击的。那有什么方法吗？因为其实正常6.5基本上都可以。也是，但是一方面是想省一些钱，一方面是也害怕，因为预科你去申本科，你考不上真的挺浪费钱的。国外的预科涉及整个全英的学校，就比方说硬兔集团。我如果说我今年去国外上，就是硬兔曼彻斯特预科。如果说你今年成绩好了，你就能申到曼大；如果成绩不好，全英的学校你都能申请。如果说你在国外什么都不适应，这一年没有学到很多东西。
系，升到一个不怎么样的学校，甚至是有一种情况是伦敦地区的一些，例如说格林威治这样的学校，也会花很多钱，但是你读出来的效果比伦敦区那些顶校低很多。这些就相当于我们口中的社区大学这种。这一方面我不是很了解。所以你是先读预科这一年？对，这一年。这一年之后考哪些试？一方面是经济，还有 EAP 的听力和口语、阅读和写作。一般办留学签证出国是要雅思成绩的，我们是用 EAP 的成绩，最后有豁免，就用这个申请了。我看你高考成绩。不看。就看你这些学科的成绩，商务、经济，包括数学是最重要的。那中国人肯定没啥问题。那什么时候开始升学校呢？我们有预录取，就是凭你在预科内的表现，学校会给你有预录取，大体的学校你就定了。最后按你的成绩，比方说你 AAB 和 A 星 AB 这种的，你就可以升到你自己想去的理想的学校，他会给你无条件的 offer。但是如果最后又拉胯了，就不行，你出分晚了，你就得去补录，而且概率比较低一点。这是去英国留学的一个途径，还有什么途径？大部分其实就是研究生或者国际课程这样子的。本科我觉得还是国际高中的比较多，或者说是他们假期或者是哪一个学期去国外交换读1年这样子的。国际学校的他们就不走这条路，走不了这条路。国际他们是靠 A level 应该是最多的。你觉得哪个难？我觉得 A level 要难一些，因为他们考的比较多，而且他们考试有周期。他们那样出国跟你这样出国，你们的学费是一样的吗？都是大学统一定，和英国北方学校联盟他们合作的。主要还是都得考试。对，我们这个预科的管理模式跟高中是一样的，每天手机时间只有1个半小时。你有刷到我？有啊，关注了。哦，你关注我了？关注过。哦，这是真关注了，我看一下。好，真关注。想了解一下，就是你为什么没有考虑过去上那些2+2的，2年在国内，2年在国外的这种学校？其实我8月份的时候去看过深圳大学的2+2，为什么最后没有去上？他们前2年是在深圳大学的继续教育学院上的，并不属于深圳大学本部。但是具体他们怎么分，我也不是特别的了解。主要的一个问题就是钱，因为我算到最后的花费应该差不多。那个2+2对接的好多学校都是不太靠前的学校，为了保证你良好的毕业率，他会对接一些100多名、300名开外的学校，其中就有我刚刚提到的格林威治大学，其实就是学校赚钱的一个项目，是这样吧？其实我家里人当时还挺看好我走这个，但是我有自己的一些想法。对，而且我感觉都是花钱，也准备掏家底儿了。所以你家庭是工薪家庭？差不多可以这么说。那你压力很大呀？是，我就得省吃俭用。而且你去英国本科也得租房，我就准备租差不多220左右1个星期的那种，220镑，也得5-6千了，很低了，都是合租类的，加生活费1个月得花1万人民币了，差不多是这样。英国是3年本科，苏格兰地区像爱丁堡、格拉斯哥这样的大学，它是4年的本科，很多人申到了，但是没有去，就是这个原因，花费会多1年。你是07年的吗？对，我是07年。你觉得你们这一代年轻人还有机会吗？有机会。那我们都说同离期，上一辈已经该吃的吃完了，看你怎么去看待这个问题。我说一句比较冒犯很多人的话吧，就我感觉很多人是存在一些厌世的倾向，才会说出一些有没有机会这样的话。各方面都能了解很多的机会，比方说，如果你人文地理学得很好，你能从区域发展、区域战略这些，你能找到很多的机会，最起码能让你实现就是脱离工薪阶层，类似于你去搞农业，你去搞轻工业制造。就其实以前的行业其实是比较大类的，现在可能就细分了，每个行业细分了很多。我感觉很多年轻人就是看到了像腾讯、华为，包括小米这样公司的成功，他觉得就是这样子很大的企业已经垄断了市面上很多的岗位，但其实中国很大，就是机会你自己去找肯定会有你自己的一个萝卜一个坑。所以您对您未来的发展是有很好的憧憬的，未来是无限的。其实我感觉我是个感性的人，我有时候也会 emo，但是我更觉得是有很大的希望。感觉真正被垄断的就是互联网。你觉得互联网机会不多？对，为什么？从它诞生以来，感觉它就是一个工具。但是我觉得在2025年，互联网机会确实不多，因为大多数的互联网资源，像主播、像我那个博主这样的，就垄断了很多资源。就是一个小的主播想要往上爬是很困难的，需要很多各方面的引流。我妈妈经常给我推送的一个新疆的博主叫尤素福，我感觉他应该就是有政府的帮助，经常做一些助农呀，包括宣传一些当地的特色美食这样子的。但是如果说你自己刚开始，你说想做互联网，除非你说你做电商，一点一点往上爬，积累自己的回头客。但是如果说别的情况，我觉得机会是不多的。我自己的理解啊，我觉得其实抖音这个平台已经是一个比较去中心化的一个平台了，它是可以让普通人找到自己的一个价值所在。但是因为其实现在的赛道基本上已经很拥挤了，但是你还是要找到一个很细分的赛道，它每天其实都会有新的人。想回答一下刚才你问我那个问题，这个时代年轻人还有没有机会？就我感觉你要找到属于你自己独特的角度，就以前可能努力就能赚到钱，对，常规角度已经占满人了，占不下了。你得用逆向思维打破规则，对，能墨守成规。是这样。对，其实我觉得你是比我在我18岁那年很想法的人。我到我大学大4之前，我都不知道我想干什么，每一步感觉都是走一步看一步，没有自己的一个规划。其实我觉得我的同龄人也是这样，但是我真的觉得跟你聊完之后，我觉得你在你的同龄人里面确实是有一些自己的思维想法。
会有自己的一些思考，你会真的去比如说思考一件事情，这个事情为什么会是这样。这也是我觉得我自己比较神奇的一点。其实我感觉我并不比同龄人有什么很大生活的区别啊。虽然我就考了400分，那又怎么样？那只是一个成绩单。其实我有时候也挺在乎脸面的。你在里边考多少名？当了3年倒数。我也当过倒数。我们学校是一个很卷的学校。高考是一个出路，但不是唯一的出路。我觉得高考是目前适应中国国体的最好的出路，并不是有些人口中所谓的今天我被资本做局了，明天说活不下去了，没有什么希望了。其实算是最简单跨越阶层的一个途径，成本最低，但是同样痛。这是你人生第2次做头等舱，对，2次都是捡漏，2次都是捡漏，之前也没有出过。对，最远就到中印边境，所以你的家庭就真的是在托举你出国这件事儿。对对，是在托举，所以就很对不起父母。如果说学不出来的话，就已经没有任何的。但我觉得你爸妈也对你真的很支持。正常的这样家庭，他们可能会考虑这个性价比、回报率。所以我说我爸妈就是特别爱我。